怎么样？怎么样？今天晚上有肉吃了吧？自从上次您在小树林里冲撞了太子殿下，太子殿下就下令，咱们宫里的膳食不能沾一点荤腥。我不仅连你这个荤腥没有沾到，现在连嘴上的荤腥都没有。啊，不吃了，睡觉去。又睡？不睡觉干嘛？又没有肉吃。饿死了，饿死了！来个牛肉汉堡，烤2个大腰子，饿死我了，饿死我了！你到底谁家熊孩子？上次你可把我害惨了。见过娘娘，在下就是当朝大将军杨玉之子杨延，此次奉九王之命，特地来拜访娘娘。浮夸，浮夸是谁啊？对了，娘娘吃鸡。这得几年没吃肉啊！你是怎么进来的？哼哼，此乃本公子的独门绝学之飞檐走壁。嗨，嗨，哎呀！得知姐姐落难，特地给姐姐雪中送炭。叫谁姐姐呢？啊，叫谁姐姐呢？叫谁姐姐呢？叫谁姐姐呢？啊，我们才见过2面，在彼此不熟悉的情况下叫姐姐有点不合适吧？姐姐，咱们见过3次了。那次在春家花月夜，我与你有1面之缘，只不过那个时候你不认得我罢了。那日果真你也在啊？可见你与那九王的夜生活是有滋有味啊！姐姐误会了，我们是为了公事才去那儿的。我和九王都是洁身自好之人。哎，不用遮遮掩掩的，我还会在乎这个吗？下次去的时候记得叫上我。姐姐真的误会了。自从上次在春家花夜夜见到姐姐，别说九王总把您挂在嘴边了，连我也时常记起您那飘逸的秀发。还请姐姐别误会，您在我心中就是那冰清玉洁的观世音，万花丛中的花仙子，从天而降的七仙女。玉里，来一盘桂花糕。娘娘，您不是说饿死也不吃桂花糕吗？又不是给我吃的。让你男女不分，我就不信我堵不上你的嘴。来吧，你不是喜欢吃这个吗？管够。谢谢姐姐。嘿嘿，别客气，再来一个。好吃吗？再来一块。哎，这块也不错嘛，很漂亮啊。哎，好嘞。张嘴张嘴。哎，好。好吃吗？还要啊？来。娘娘，他会不会噎死啊？水，给我。姐姐，我错了，我再也不吃桂花糕了，我再也不上树了，我再也不赶幽体滑蛇了。在下先行告辞了啊，走了啊。没事啊，没事，我走了啊，走了。哎呀！
是奴婢拦着你，你可真有可能创造历史上又一大酷刑呢。如何？我再也不吃桂花糕了。它和齐胜的关系，是没有机会探出来。不过我差点死在那儿。如此，本王便不再派你去探太子妃了。别，九哥，我是闹着玩的。我就喜欢太子妃那样的性格，多有活力呀！我觉得她像是迎来了自己的第二春，一点也不像别人口中所说的不受宠的怨妇啊。这样说来，太子妃是找回了一些儿时的影子。哎呀，肚子疼！啊！